花莲县两年前获得卫福部国民健康署经费挹注，在慈济大学成立全县第一间银发健身俱乐部。为了鼓励更多长辈来运动，陆续成立了三间银发健身俱乐部。考量吉安乡是全县人口第二多城市，日前在圣安村的活动中心二楼也为第四座银发健身俱乐部揭牌启用，明年还要在瑞穗乡设立第五座，期盼可以把健康的能量触及到社区，鼓励长辈们要活就要动。花莲县两年前获卫生福利部国民健康署经费挹注，在慈济大学成立全县首建银发健身俱乐部，并陆续在碧云庄社区、东华大学设立。考量吉安乡65岁以上长者人数高达1.5万，约占全县1/4，是全县人口第二多城市。30日在圣安村活动中心二楼为第四座银发健身俱乐部揭牌启用。因为我们在这个银发健身俱乐部的这个设点上面，是希望能够找到这个适合的空间，而且能够结合相关的社区发展协会、老人会、各个活学协会，让它能够活络起来。那这样子，我们的补助可以让我们所有的民众感受到，而且也能够更加的这个在地健康跟老化。很多的健身房，很多的健身房，都在这个都会里面，因为有市场的考量。但是我们为了让长者能够有长者的专门的健身中心，所以让大家更可亲近，更走路就可以到了，不用还要骑车，还有开车到都会地区去比较难停车，所以就让在我们的社区里面建置了我们的健身中心，专门for银发族。明年呢，我们会在南区、瑞穗、龙会来承接哈，所以每一年在国健署的部件上面，都会找一两个地方来做布件，那我们的老人家他在能够参与这样一个活动这个运动，但是这个运动呢，它毕竟的强度跟我们一般老年人的活动又稍微强一点所以他这个银发健身俱乐部他必须要有一些教练在旁边那不像我们老人家可能在公园或者在某些的运动的会馆，他可以自己做运动那比较没有人在教导，但是银发健身俱乐部他强调的是他要有一个教练在旁边给你做一个这个运动的一个教导跟评估让我们在这个教导评估的状况之下，会让我们的这个肌力跟他的耐力身体的整个协调性都会变得更好。有别于坊间健身房收费高、器材使用率低，银发健身俱乐部规划小而美的配置。慈济科技大学主推个人专属运动课表，收费1200元，为期12周，每周上课2次，共24堂课，招收上限每班20人，限55岁以上报名。小小的费用就能在专业教练指导下，让老大人安全健身。未来也会规划高龄讲座体验活动，鼓励更多长者跨出家门，延长健康余命。记者蒋邦彦、简恩香报道。